日前有两名学生因为口角起了肢体冲突，幸好碧潭派出所员警接获通报，迅速前往现场处理，才避免了事端扩大。因此，这起事件的学生家长跟新北市议员刘哲章反映，希望议员可以表扬处理事件的员警，并且感谢警方提供民众一个安全的居住环境。校园霸凌事件如果没有及时遏制，将会对被加害者造成莫大伤害。新北市议员刘哲章日前接获家长反映，孩子在网络通讯群组与人发生口角而遭到霸凌，幸好员警及时赶到现场，阻止了进一步的肢体冲突。因此，希望刘哲章议员可以代为表扬协助处理该案件的碧潭派出所刘姓员警。刘哲章议员日前便前往了碧潭派出所，感谢员警迅速处理这起霸凌事件。在3月28号的时候啊，那有发现一个这个青少年这个肢体暴力的一个现象，那当时我们的刘员警处理也非常明快，也非常的积极。那家长认为就是派出所在处理这件事情上面啊，表现的让人民非常的放心，所以要我特地来这边给他们加油打气。那希望说未来遇到类似的事情也能够这样的积极处理让这个所有的老百姓能够放心。刘哲章议员也提醒同学，遭到霸凌时千万不要忍气吞声或姑息，除了可以跟师长或家长反映，也可以拨打防治校园霸凌专线投诉。记者陈平、张门奇，新店采访报道。